然后我们有一些固定的计划做半天，真的是这样。吴康仁徒修金手指，害羞热胃，细展技铺后遗症。开心啊，跟泽那个弟弟一起入围，就觉得开心。吴康仁入围金马60男主角奖，他远赴马来西亚拍摄两个月，饰演没有公民身份的聋哑人士，全程还弟弟靠手语沟通。我觉得哥哥比较辛苦，因为他难得来到马来西亚拍戏，然后我想尽地主之谊，想带他去吃东西，但因为他要瘦，他一天只能吃一餐，甚至有的时候不吃，我就一直自己吃，就蛮难忘的。我刚到的时候大概是这样，大概72公斤，然后白白净净，头发我记得还没剪，还是一头流利的秀发。没有，都没吃什么饭，所以不会老塞，没有便秘。但是那时候有吃一些保健食品。被复都真的难的可能是手语，真的难的是跟弟弟的相处的默契。哥很用心啊，他还没到马来西亚之前，其实在台湾已经找老师上手语课，但去到马来西亚才发现原来完全不一样。吴康仁除了又微吸变瘦晒黑外，还去学杀鸡。就泽耀就陪着我去上班，去鸡档去杀鸡。那鸡档也有很多移工，那弟弟因为他会马来文，那所以他可以负责帮我跟他们沟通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去接触如何把一只鸡从一身毛活的到送他走，然后后来我们大概1分钟之内就可以把鸡全部干干净净的，徒手是可以把它扯掉的。马来鸡的扒皮法，对，扒皮。台湾鸡可能就不一样。台湾鸡可能杀法有台湾鸡，我们马来鸡不留皮，马来鸡不留皮。要先放血吗？放血是必须。哎，感觉想要听细节。然后我们会在肛门的地方画一个大概2到3公分的伤口，然后我们会直接从肛门伸进去，手直接把内脏一次就把它挖掉。在挖之前，它里面还有其他的内脏会粘在里面。然后我们有一些固定的计划做半天。真的是这样。但是我们拍完有一段时间不敢吃鸡肉。我在两个月没有吃鸡肉。看到鸡就会想要吐的。是有点不太想再食用它。但有自己算过自己杀了50只？至少50只以上有。至少超过。此作吴康仁近期行程满档，又去香港精品活动，再飞到东京参加影展，今早才回台湾。你会去抽空看李威的恶魔？会，因为我刚回来，我应该会去看。就会包场，对啊，互包。就因为包场也没有人帮我，其实，因为我刚下飞机，我行李都还带着，都还没有回家。有人去东京影展见到 J 老婆吗？他结婚了吗？对，但还是在非常伟大的国民老婆存在。那我司法影展的观点来看，他是犯法。